作者尔雅，由掷地有声制作。第803集，追忆。展昭和白玉堂听了以后眨了眨眼，倒像是天尊会问出来的问题。结果呢？我没进去。于是天尊一个人拦住了你10万人马。当时你外公在城楼上，我确定单凭功夫绝对打不过这两个人。你外公根本没把我这10万人马放在眼里，而天尊看着这10万人的样子呀，就像在看一群路过的蚂蚁。我当时就知道那两个人根本没感情，这场仗打不赢的。相比起来啊，我那个妹夫和那个胖和尚好相处多了。展昭和白玉堂对视了一眼，相比起来，现在的天尊和阴侯真的改变了很多。如果天尊的改变是因为妖王的离世，那阴侯是因为什么呢？展昭有时候也会思考，天尊和他外公是完全不同的类型。天尊如果是笨，那他外公是不是就很聪明？天尊因为一个人的离开而一夜之间转变，他外公是否是因为一个一个的人离开而渐渐累积起来，变成现在这样？真正的天尊就在眼前，那真正的阴侯在哪里呢？又还是说，眼前的这个天尊也未必是曾经那个，因为真的可以变回以前那样吗？经历了那么多，在天尊眼里，人还是蝼蚁吗？白玉堂抬起头，因为此时天尊走出了银库的大门。天尊走到院子里，看身上已经积了薄薄一层雪的周藏海。周藏海伸手解开身上的外袍，就见他衣服里面藏着冰珠王的那套盔甲，这套看起来比冰雾那一身更加精致一些。又是那套害人的盔甲，他内力明显被我师父压制了，光凭功夫是赢不了的，那他准备怎么打？同归于尽呗。姚长天事不关己，说话也不怕白玉堂听着心惊，慢条斯理的开口。打天尊和阴侯都要抱着同归于尽的准备去拼，不然根本没胜算。同归于尽？可是天尊的内力可以轻易将所有的毒都冻上，任何的攻击对他都是无效的，内力上又不占优势。我身上根本没有毒。就在此时，突然传来了周藏海的笑声，随着他的笑声，天尊走到了雪地里。展昭看着，不知道为什么觉得天尊和大雪特别的相称。站在雪地里的天尊感觉根本不属于这个世界，雪因他而起，而他也被雪花遮挡的朦胧，似乎随时都会随雪而去。白玉堂突然一皱眉，内力里有毒，那些雪花。说话间，就见周藏海突然将周身所有内力都释放，瞬间满地的大雪都飞腾了起来，眼前一片乱雪，苍白之中分不清楚雪与天尊的衣袂。我等这一天太久了。周藏海突然飞身而起，与雪花一起扑向天尊，雪花也瞬间都被冻成了一枚一枚的冰针。月光下，院中的乱雪像是沸腾的水花一样翻滚了起来，白玉堂往前一探身，但是被对面阴侯的一个眼神拦了回去。姚长天无奈摇头，以卵击石。姚长天的话音落下，白玉堂呆呆地站在了原地，展昭也是张大了嘴。天尊此时就站在院子的中间，他眼前是趴伏在地上的周藏海，空中的大雪不知道什么时候停了。刚才被周藏海弄乱了的雪花也缓缓落下，周藏海一身白衣，匍匐在乱雪之上，衣服与雪的边界处缓缓地渗透出了刺眼的红色血液。展昭和白玉堂都皱眉，赵普也蹲下去，单手摸着下巴，觉得难以置信，刚才发生了什么？完全没看见呢。
天尊站在周藏海的跟前，歪过头看着地上的人。周藏海的喘息声打破宁静，他抬起手，手掌心里有血在渗出了，同时白色的雪花沾染在血液之上，颜色起立。周藏海一把抓住天尊纯白的衣服下摆，你把它还给我。众人都一愣，天尊静静地站在那里，看着抓着自己衣摆流着血泪的周藏海，可以感觉到他的生命正在走向尽头，但他眼里还是有恨。我还有话要跟他说，你把他还给我。远处阴侯静静看着雪地里临死一刻的周藏海，周藏海突然嚎啕大哭。害死他的人都死了，怎么办？可我还活着，我找谁去报仇啊？看着眼前的景象，阴侯突然想起逍遥坛被炸毁那天废墟里那个满面是伤的少年，他看着那片废墟的双眼满是迷茫，了无生趣。天尊也想起来了，那个在妖王偶尔才会去一次的小院里扫地的少年。小孩，你是不是里边派来的坏人？不是。功夫不错。妖王伸手给了少年一块糕点，然后问他，你叫什么？跟我家的酱油组认识吗？要不要跟他们做朋友？那少年张了张嘴，似乎是腼腆，话没说出口，声音塞在嗓子里。这时候就有人来找妖王了，妖王拍了拍少年的脑袋，下回再说。说完妖王走了。之后不知道那少年是不是一直在那个小院里等，但天尊知道之后就没有之后了。停掉的大雪又下了起来，雪花将地上已经冻成冰的血迹覆盖了起来，周藏海双眼看着那一片白色渐渐失去了神采，手从天尊脚边滑落，纯白的衣摆上依然纯白，没有留下血迹，因为周藏海掌心的血已经结成了冰。周藏海双眼最后看到的景象停留在那一片纯白的衣摆上，有些话他一直没有机会说。谁要跟那两个人做朋友？他就是里边派去监视他们的。他很小很小的时候就见过妖王，那是他这辈子见过的最好看的人。他还记得妖王牵着一个很好看很好看的小孩，他突然很羡慕那只被大手抓住的小手。逍遥坛爆炸之前，妖王让他赶紧跑，他是这个世上第一个关心他会不会死掉的人，他也不知道自己的真名叫什么，没有人给他取酱油组这样的绰号。他一直都在等，但是那个人再也没有回来，皇宫的画院就是那个人曾经住过两天的院子。四周围依然安静，直到雪花将周藏海的尸体覆盖都没有人说话。一阵脚步声打破了沉默，院子外边包大人走了进来，身旁跟着捧着两样东西的包岩。看到院子里的情景，包大人和包岩都微微的皱眉。本府派人搜查了周藏海的画院房间，找到了两样东西。包大人指了指包岩捧着的一个盒子，这里边啊是他自己写的东西，他记录了在皇宫中这些年发生的事以及他做的事，看了之后就知道七哥那个案子的真相，宫中还是有着不少秘密啊。啊，还有在他房间里找到了这个。包大人从包岩手里接过了一个卷轴，似乎是一卷画卷。阴侯也走了过来，和天尊一起看向那画卷。包大人将画卷打开，就见画卷上是大雪天一个白衣人远去的身影。周藏海不愧是皇宫第一画师，泼墨几笔，漫天的大雪似乎真的在飞舞，透过画卷可以看到画中人离开的时候衣袂随风摆动的样子。
展昭和白玉堂下意识地去看殷后和天尊，出乎意料的，两个从来没出现过一样表情的人，此时表情却是异常的一致，两双眼里是毫无掩饰的留恋之情，那神情叫谁都可以看出浓浓的不舍和思念。无沙大师合掌，低头轻叹。陆天寒摇了摇头，果然变了的人再也变不回去了，和离开的人一样。隔了100年才追忆，是否来得太迟？不是不想去祭奠，只是因为太难过，所以不敢面对。妖王家的酱油组一直都不肯长大，两人都以自己的方式一味地去遗忘，却始终忘不掉。掷地有声，专注精品声音制作。